上次我把这个伞啊都给卖爆了，质量真是特别好，好多家人们都收到了，反馈都说质量好。然后俺是呢看着了，俺是呢叫我给他买了2把，今天到了，俺是呢拿回来，正好在俺家碗里，叫俺是呢打开看看啊。就那这碗里来里，这你买伞也到了，你看。哦，你看，这这是我给你选的颜色，是吧？哎呀，你选的都挺好，是不是？我说你喜欢不喜欢？这不喜欢的，你给我选的，我可挺中了的。看。你不是说要这个俩一类？嗯。你看，这不小是吧？这不小，啥的？这是双一类。咱俩也来了。俺这个柱状。就你看着呢。我在这看人家这个柱状，我说给你。俺这叫你指的，我也给你买的吧。他如拿起地方样也能哎。大试试。这两个都出来了，这了，你看。你看这秤多结实，轮毂多粗，比普通这个伞也大吧？大多的。你看这个它那根儿，跟这根儿都不一样。对，人家这个粗。哦，人家这个粗。人家这个好，是呗？入起地的方向拿着伞，挺对日是呗？哦。天不停，这12天了，怎么那个下？在这还点包月嘞。你看，人家叔拿那个伞小到地里光试试呢，这个伞不这边就10多身了嘞。啊，对，大的是俩一类啊，我这是3一类，啊，比你这还稍微大点。啊，这老这都该了，你叔来地里买这来，他一个人吃呗。哦，对。这一买2把，这个老李他可大，这个老我可大。买了一家1把不可气。人家有那伞不是一刮风都能翻过来啊，人家这个模式嘞，这把伞啊真是可结实的，你看啊，这儿刮风它都不容易翻，你看，看这里边都是这个黑胶层的，就是轻衣两用的，夏天了当防晒，出门携带也比较方便。所以家人们啊，这个伞真是特别好。上次啊，我都卖了1000多单，链接给你放在下方了，直接去拍吧。这个伞都是节假必备的啊，可以往家里边备2把，质量真是嘎嘎的好啊。